今天来吃这个跳跳虾，这个叫他买1份。这是活的？必须得是活的，鲜活凉拌的才好吃。必须是活蹦乱跳的。这样说什么？这是真的辣辣的，用盒子装，对 ，yes yes。在那里把它打开。接住。先把它打开，先不管它，干净又卫生，兄弟们，你要尝一个吗？你敢不敢吃？